夫君赶考归来，身边带了位长相温婉的姑娘。入府不过3个月，就哄得夫君将我休弃。我离开那日，他趾高气扬道：既已是下堂弃妇，不属于你的东西一样也别想带走。我点点头。珍宝古玩，祖传的，带走；万贯家财，我挣的，带走；车马家丁，我雇的，带走。最后，婆母面对只剩承重墙的家，拄着拐杖追了我10里路。儿媳妇，把我也带走吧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刚给婆母喂过药，伺候她睡下，贴身侍女小唐便走到我身旁，低声道：夫人，姑爷回来了。我放下药碗，眉梢不由染上几分喜色。3个月前，夫君李玄进京赶考，他素有才名，这次科考更是一举中了进士。几日前，已有人提前到我家中贺过喜。如今他终于归来，我怎能不喜？然而我转头却见小唐皱着眉头，吞吞吐吐了好一会，才道：姑爷回来是回来了，只是……唉，您自己看了就知道了。我提着一颗心走到府门，终于看到日思夜想的人时，一颗心却霎时坠入了谷底。数月不见，李玄一脸的春风得意，而他的怀中还倚着一位花容月貌的美人儿。光天化日，两人旁若无人地调笑着。我目光冷了下来，却仍保持着主母的威严，淡淡道：夫君，这位姑娘是……我话音方落，那美人便嘤咛一声，躲到夫君身后。李郎，我怕。李玄当即将她护在怀中，皱起眉头斥责我道：嫣儿柔弱，你莫要吓她。又道：嫣儿是我在京城结识的，她心思纯善美好，我已决定娶她为平妻。你去将东院整理好，不日我们便要成婚。说着，再不看我一眼，搂着嫣儿便进去了。小唐愤愤不平：您替她供养婆母，打理家事，如今她一朝得势，便要娶平妻。我呸！下贱的东西！我依旧神色淡淡，抿了一口茶道：让你去查的事情有眉目了吗？小唐这才想起正事，忙将几张白纸递上。我匆匆瞄了2眼。嫣儿全名柳云烟，曾是京都畅运阁里的花魁娘子。去岁阁中新来了几个姑娘，美貌才名都压了她一头。她自知年华将逝，手上又攒了些银两，便想着为自己赎身，找个可靠的人嫁了。然而她在青楼里送往迎来，见惯了王公贵族，心气便难免高了些。普通的贩夫走卒她瞧不上，世家官僚又不可能娶一个娼妓，是以她相看来相看去，最终将视线落在了赶考的举子身上。她替自己赎了身，又雇了个老妪，假称是自己母亲，装作清白人家的女子，接近了李玄。没多久，便将他哄得服服帖帖，甚至要娶她为平妻。不过他这点手段，也只能轰轰一心只读圣贤书，两眼不闻窗外事的李玄。我不过是花了些银两，便能将他所有的底细摸得清清楚楚。小唐不平之中又有几分得意：小姐，您赶紧把这些证据给姑爷看，我就不信他一个读书人会愿意娶一个娼门女子为妻。想了想，又道：再不然咱告到老夫人那儿去，老夫人平日里最疼您了，她一定会护着您的。望着小丫头这副张牙舞爪，恨不得生吞了柳云烟的模样，我不由失笑。小唐撇嘴：您还笑呢？那个娼女都快爬到您头上来了。我手支下巴，缓缓开口：她要抢，给她便是了，我为何要争？小唐眼睛瞪得都快掉到地上了。我的姑奶奶，您说的这是什么话啊？他几乎要跳起来了。您守了姑爷这么久，好不容易等到他金榜题名了，到手的桃子难道还要留给别人摘吗？眼见他义愤填膺的样子，我不由叹了口气。柳云烟虽使了些手段，但到底不过是想为自己谋划个好出路，人之常情罢了。反倒是李玄，我语气冷了下来：小唐，你听过一句话吗？子系中山狼，得志便猖狂。李玄出身微寒，而我是江南有名的富商谢敖独女，父母去世后，万贯的家产全由我继承。彼时诸多叔伯对我父母留下的家资虎视眈眈，我急于招赘，
守住这一份家产。寻来寻去，便看中了身份低微却才名远扬的李玄。身份低意味着好拿捏，有才名，未来便大有可期。我自认做了个不错的投资，却不想他不过一朝得势，便露出小人嘴脸来。这般人品与心性，实在不堪为我谢昭年的良配。我虽是商女出身，却也是家中千娇万宠的长大。什么东西脏了，丢弃了便是。为着一个脏男人费尽心机，与柳云烟争个你死我活。李玄不配。见小唐不解，我便娓娓解释道：说到底，柳云烟不过是想为自己谋个好出路。若是李玄不肯，他难道还能霸王硬上弓吗？世人总说是女子放荡爱勾引，要我说，分明是男人贪图美色，见色忘义。李玄这样的心性，哪怕我除去了柳云烟，也必会有下一个陈云烟、张云烟。与其白白的争斗搓磨年岁，倒不如及早抽身而退。父母留给我万贯家资，是望我余生和乐顺遂，可不是要我被困内宅，满腹怨气。何苦为了一个不爱我的男人，而变得面目全非？小唐听完，默然许久，好一会，才道：小姐，您说的对。是小唐一时糊涂，钻了牛角尖。那奴婢现在就去叫那李玄过来，说您要与他和离。我忙制止了他。俗话说，民不与官斗。若李玄还是曾经那个穷书生，要和离自然容易。但他如今有功名在身，入世是迟早的事。我一介无依无靠的商女，想和离，还要保住家产，难于登天。此事先不急，容我细细谋划。我想了想，又道：婆母身体素来不好，府中种种，暂且莫让他知晓。我有意退让，奈何柳云烟步步紧逼。入府的第3日，他便以身子虚，要多晒太阳为由，逼我将院子让给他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我让了。谁知他越发变本加厉，今日相中我头上簪子，明日又看上我房中字画。小唐气得白眼直翻，到底是勾栏出身，没脸没皮。奴婢从未见过如此贪婪无耻之人。我微微一笑，左不过一点珍宝首饰，让他又何妨？更何况柳云烟充其量不过是帮我保管几日罢了，我自有办法令他乖乖吐出。小唐，你将我库房里的珠宝拿2匣出来，前月新得的那几匹蜀绣也一并取出，送给柳云烟，让她去打几副首饰，做几身鲜亮衣裳穿。小唐一脸的不情愿。我道：舍不得孩子，套不得狼，去罢。柳云烟得了珍宝，果然得意不已。当天便找来匠人，按照京城最时兴的样式打了首饰，几匹蜀绣也都做了成衣。穷人乍富，便掩不住小人嘴脸。柳云烟衣着华美，日日出府招摇，难免惹人注意，纷纷打探这是哪一家的贵人。而我早已买通了几条舌头。不出半月，李玄高中后便想抛弃糟糠之妻的消息便流传开来。岂止如此，那柳氏也不是好相与的。入府没多久，便将原配的衣服首饰和院子都占了。你瞧他每日光鲜亮丽的，实则那里都黑透了。一时间，李玄见色忘义，柳氏贪婪狠毒的骂名传遍了大街小巷。李玄虽然中了进士，但尚未授官，正处于待选之时。流言一出，上头直接将本预授给他的官位给了别人。李玄知道后，当即变了脸色。他黑着脸回到府中，柳云烟恰巧盛装打扮出来迎他。夫君，今日……还没等他说完，李玄便恨恨的一巴掌将他扇倒在地。贱婢，误我大事！他命人直接剥掉柳云烟身上衣服和首饰，连同往日里从我这里侵吞的一并还了过来。兜兜转转，东西又回到我手上。然而我这人有洁癖，既已被人碰过，便绝不会再要。听闻自柳氏入府后，便时常打骂下人。我轻叹道：下人们谋生也不容易。小唐，你把这些东西分发赏赐下去，就当是我给他们的补偿吧。唯有财帛才能动人心。在柳云烟的衬托下，我便更显仁慈宽厚。人心自有一杆秤，一个来历不明还动辄打骂的女子，一个宽厚仁慈、出手大方的当家主母。
下人们会对哪一方更尽心，不言自明。我甚至不必开口，府中上上下下100多双眼就会帮我盯着柳云烟。一旦他稍有行错差踏错，这100多副唇舌便会立刻将嘲弄的话语传到外边。一时间，偌大的李府仿佛是个戏台子，李玄和柳云烟的一言一行都成了台下民众茶余饭后谈论的好戏，流言纷纷扰扰。李玄原本唾手可得的官位也便一直悬而不定。柳云烟吃过一次亏后，倒是收敛了几分。他不再每日来寻我麻烦，而是一门心思又放回李玄身上，使尽了手段讨好献媚。我则乐得清闲。趁着这段时间，我将府库物品一一清点，又将铺子、田产等账簿一一核对。等到了和离的那一日，该是我的东西一样不会留给李玄。又过了半月，李玄再次找到我，重新提起要娶柳云烟为平妻一事。婚礼事宜就由你来操办，一应物件都要用最好的，务必要让燕儿风风光光、热热闹闹的嫁进来。李玄一脸颐指气使道。我心中不由暗自发笑，好一个一应物件都要用最好的。我嫁进来前，李家一穷二白，家里唯一值当的也只有祖上传下的这套老宅，府中上上下下的事务都是我用嫁妆添置的。如今他倒好，用着我的嫁妆跟我摆起了阔气。我心里沈笑，面上却是故作为难。如今外面流言尚未散去，夫君这回将柳氏娶为平妻，怕是又要被人指指点点。李玄皱起眉头，眼中闪过一丝不屑。自古以来做大事的人，哪个不是三妻四妾的？你一个商女，满身铜锈，能嫁给我已是祖上冒青烟了，怎敢嫉妒燕儿，忤逆于我？李玄全然不掩脸上的鄙夷，直接将自己的成算和盘托出。我日后是要做大官的，不可能允许一个商女做我正妻，早晚是要休了你的。你若懂事些，我日后还能给你留个良妾的位置，否则便是直接发卖勾栏，又有何难？听了李玄这话，我忙露出慌乱的表情。夫君息怒，是妾身不知好歹了。我一脸惴惴不安。自我嫁过来后，因着手上有钱硬气，一直便是说一不二的性子。如今李玄终于能杀我的锐气，如何不喜形于色？而一旁的柳云烟也不由露出几分快意。不枉他这段时间日日给李玄吹枕边风，什么正室主母，还不是随他拿捏？我将两人的表情尽收眼底，嘴角不禁微微勾起。夫君说得对，成大事者哪个不是三妻四妾？我缓缓开口道。我现在便命人去寻几个干净清白的良家女子送进后院，也好为夫君开枝散叶。两人同时愣住了。柳云烟有些不敢置信地望着我，她原本以为我是想开了，同意让她做平妻，却没想到我想得这么开，还要再多那几个妾。李玄则是欣喜若狂，眼中的荧光都藏不住。好好好，此事便交给夫人去办了。夫人果真最贤惠懂我心。我心中冷笑，干净清白的良家女子，李玄这淫贼也配？我暗地里遣人数了几个青楼里的姑娘，要长得美，嘴儿甜，还会些诗词歌赋的。我想了想，又补充道，若是身上还带点不干不净的病，那便更好了。我给每个姑娘都编造了一套清白的身世，就如同柳云烟当初所做的一般，随后便一股脑地将她们塞给了李玄。这些女子容貌各有千秋，妩媚有之，清纯有之，明艳有之，加上和柳云烟同为勾栏出身，彼此的心机手段相当，很快便斗得不可开交。李玄坐享其人之福，自是乐得合不拢嘴。至于立平妻一事，他倒是不再提了，毕竟这几位美人个个都是他的心尖戳，立了一个，难免另外几个心里不痛快。他一心一意地当端水大师，后院姬妾则一心一意地争宠，我则抓紧时间把能转手的田产铺子都卖了，换了银票和金子，藏在我新买的一个偏僻院落里。等我将能转移的财产都转移的差不多时，小唐终于给我传来了好消息，巡抚大人回来了，带着家眷，说是要等过完年才走呢。我爹虽是个没什么文采的商人，
却尤为敬重那些腹中有墨水的读书人，因此他仗义疏财，广结善缘，常常接济一些穷书生。而当今的巡抚大人，便是曾被我爹接济过的人之一。我爹死后，他也曾对我多有照拂。只不过叶巡抚为人古板，又好名声，生怕被人冠上一顶官商勾结的帽子，因此我也不敢全然仰仗于他。然而他唯一的女儿叶妙卿和我自幼相识，亲如姐妹。是以刚听说这个消息，我便递了帖子去看望她。我计划已成，只差最后一步，只需妙卿稍稍推波助澜，便足矣。在叶府坐了大半日，等我归来时，脸上满是喜色。夫君，我有一个天大的好消息要告诉你。哦，什么好消息？李玄巴巴地看着我。自从知道我与叶妙卿私交甚笃，他就一直怂恿着我去叶府，帮他求一门好差事。他既如此渴望，我自然要成人之美了。我笑逐颜开道：夫君要有大喜事了。我见了妙卿后，一个劲地说你的好话。他如今也衣食有六，正是情窦初开的时候。听了我的话，竟对你情根深重，非你不嫁了。什么？李玄两眼发亮，突如其来的喜讯砸得他有些晕头转向了。这可是真的？我笑着点点头。当然是真的。妙卿不仅长得极美，琴棋书画也是样样精通。最重要的是，她可是巡抚大人的独女，叶大人对她爱若珍宝。你若是娶了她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我一通吹捧，只把李玄迷得神魂颠倒，恨不得现在就将叶妙卿娶了才好。他嘴巴几乎要咧到耳边了，不住地念着巡抚大人的独女，巡抚大人的独女。可忽然他声音一顿，视线缓缓停留在了我的脸上。巡抚大人的女儿必不可能为妾。昭年，我省的。我眼含热泪道：妙卿此人最是目下无尘，不可能接受我与他平起平坐。我自知乃一介商女，配不上李郎。为了你能飞黄腾达，我们就此和离罢。说着，我流下了深情的眼泪，端是一副为了成全心上人，甘愿牺牲的痴情模样。昭年，李玄也不由有些动容，他含情脉脉地表白道：你既如此贤惠，我也必不负你。等我将叶小姐娶为正妻后，定在外头觅一府邸，将你也收作外室。我呸！李玄嘴巴上说什么必不负我，临到了我要离府那日，扔给我的却不是和离书，而是休妻书。他眼神闪躲道：既然叶小姐最是目下无尘，那我们的关系总还是断得干净些才好，竟是要通过羞辱发妻来讨好尚未过门的新婚妻子了。李玄的算盘珠子都快崩我脸上了，不过我却并不甚在意，依旧笑得温婉。一旁的柳云烟倒是满脸喜色，她尚不知叶妙卿的存在，满以为是自己的手段高超，使得李玄彻底收了心，打算休了我，娶她为正妻了。此时她一脸得意洋洋地看着我，趾高气扬道：既已是下堂弃妇，那不属于你的东西就一样也别想带走。先前李玄仗着有我的嫁妆贴补，挥霍无度。柳云烟一直以为李家是大富之家，否则当初在京城也不会看上他，而如今是时候揭开这层真相了。我笑语盈盈地看着他，道：柳妹妹说的有道理，不属于我的东西一样也不能带走。那反过来说，属于我的东西也一样不能留下喽。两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我便扬了扬手：小唐，带人去把我的东西都收拾走。最开始柳云烟还一脸鄙夷道：果真是商人之女，上不得台面，竟如此锱铢必较，穷酸小气。然而看着一台又一台的金银珠宝、古董珍玩、绫罗绸缎、家具摆设，甚至连后厨喂狗的碗都没放过时，柳云烟震惊地瞪大了双眼。谢昭年，你是属土匪的吗？我兀自笑得和善，不是说过了吗？属于我的东西我会全部带走。柳云烟更加不敢置信了：你是说家里的东西全都是你？他说一半，猛地扭头看向李玄，急切道：夫君，你说话呀，夫君！李玄一是脸黑如锅底，他咬牙切齿道：
谢氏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既已嫁入我李家，那你的东西自然都是我李家的，你凭什么搬走？面对李玄，我又换了份面貌。我掩面哀泣道：夫君，并非我小气，舍不得钱财，只是妙清的性子你也知道，若是她嫁过来后，看到我曾经用过的这些东西，心中肯定不愉，到时伤了你们的夫妻感情，可就不好了。见李玄还是有几分犹豫，我又道：俗话说3年清知府，10万雪花银，叶伯伯可是从2品的巡抚，不知攒下了多少家资。妙清作为独女，嫁妆肯定极为丰厚，到时候你怕是只会嫌我的东西粗鄙，巴不得早点丢掉呢。听我这么一说，李玄的神色终于和缓，垂涎之情溢于言表。他大手一挥，迫不及待道：那你赶紧把东西搬走，别耽误了我娶新娘子。等的就是这句话。李玄话既出，柳云烟便是再怎么心疼，也不好再多说什么，于是他只能眼睁睁看着。不久前还富丽堂皇的李府，变得家徒四壁。我又看了看四周，哦，对了，差点忘了，这宅邸也是我命人重修的了。不过宅子到底没法搬走，我笑意更深了。那就把墙推了，门拆了，瓦掀了，哦，还有脚下的砖块也一并敲碎了吧。于是这个家连四壁都没了。柳云烟目瞪口呆，我则招呼着下人们：对了，你们的卖身契也都在我手上，都随我一起走吧，毕竟留在这边可没有工钱拿。一群人浩浩荡荡地离开了。柳云烟呆呆地望着脚下的废墟，李玄既像是在安慰他，也像是为了让自己宽心，不停道：没事的，等叶妙清嫁进来了，咱们家只会更上一层楼。忽的，他看见一道人影闪过，那身影虽有些佝偻，拄着一根拐杖，却快如闪电，仿佛生怕被丢下似的，迅猛地朝门外冲去。娘！我坐在满珍宝的马车上，正与小唐分享着甩掉坏男人的喜悦，忽然听到马车后传来一阵急切的叫声：儿媳妇，你把我也带走吧，没有你我可怎么活啊。我那体弱多病的婆母拄着拐杖，健步如飞。此时她声音凄切，不断呼唤着我。凭良心说，虽然李玄是个混账东西，但李母对我却是实打实地疼爱的。我不辞而别，还把李家都搬空了，想来确实也该给老人家一个解释。思及此处，我忙令轿子停下，将李母请进轿中。老夫人，其实我将这段时间的事情娓娓道来，又把休书给他看了，并强调自己绝不可能回头的。李母听了反而松了口气，她拍拍胸膛，庆幸道：还好还好，你只是不要他了，不是不要我了。李母又道：你们离可以，我要跟你。我扶额。虽说我一直知道李母脑回路过于常人，但此时还是忍不住有些头疼。您是李玄的亲生母亲。我在亲生母亲4个字上加重了语气。我要是就这么把您带走，李玄是可以到官府告我的。有道理。李母说我要告上公堂，和他脱离母子关系。李母的表情很是平静。我要告他不孝。平心而论，李玄确实不是个孝子。我嫁进李家的前1个月，李母受了风寒，本不是什么大病，吃几服药便好了。然而李玄却把李母买药的银子全拿去赌博了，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母亲日渐衰弱下去。若不是我嫁过去后及时请人救治，李母怕是早就不在人世了。自那之后，李母便对他寒了心。他日日称病，实则不过是不想见到这个逆子。我怕我忍不住掐死他。李母中气十足道：先前因着对我十分满意，李母便也就当没这个混小子了。但在知道李玄竟如此待我时，他心中的最后一丝顾忌也没了。李母果断地告上了公堂。李玄先前做的荒唐事，身旁人都是有目共睹的。是以李母将他告上官府时，一群人跳出来作证。不孝乃10恶之一，10恶不赦。犯下10恶之罪的人，便是当场这样杀了，百姓也只会拍手称快。不过李母的诉求不过是与李玄断绝母子关系。
是以李玄的死罪免了，但活罪难逃。知府判他杖打50大板。李玄哪里受过这种罪？公堂上，他愤然道：“你可知我未来的岳丈是谁？正是堂堂的从2品巡抚叶天正叶大人。你今日若敢动我，明日必10倍奉还。”知府心中一惊，竟真的有几分犹豫。他知道叶大人有个掌上明珠，爱若珍宝，若是真把他未来姑爷得罪了，恐怕自己这顶乌纱帽也不保了。知府向来谨慎，忙遣人到叶府问了。派遣的人回来后，递给他一张纸条，纸条上的字力透纸背，显出书写之人的愤怒来。一派胡言，攀摇本官，污蔑我，罪加一等。知府笑了。叶妙卿当然不会喜欢上李玄，就如同天上的月亮不会爱上地上的狗屎一般。那日我去找叶妙卿，将我的境遇与计划和盘托出。与李玄和离容易，和离后要保住家产却是难。唯一的法子就是让李玄认为和离对他有天大的好处，让他迫不及待到愿意放弃眼前的利益。于是我求了叶妙卿，让他借我名头一用。他为人爽利，有一副侠义心肠，痛快地答应了。不过李玄真的会信吗？叶妙卿有些担忧道：“我与他从未见过面，只凭你的只言片语就对他情根深重，这也太假了吧？怎么可能呢？”我笑了。放心，他一定会信的。莫说是巡抚的独女，便是皇宫里的公主，天上的仙女，李玄怕是也会信的。有一些男子天生便是如此的自信，哪怕自己一无是处，乃至臭不可闻，仍旧觉得自己配得上世间的一切，所有女子都会理所当然地仰慕于他。李玄便是这类人，在他看来，自己魅力无边，没有哪个女子能挡得住。我蹩脚的谎言，他一点也没有怀疑，满心以为自己真要成为乘龙快婿了。直到知府将纸条丢到了他面前，攀咬官员，污蔑良家女子。知府一拍惊堂木，罪加一等，来人，拉下去，重打100大板。任凭李玄如何喊叫求饶，板子都毫不手软地落下。100棍下去，人不死也去了半条命。等李玄再度醒来时，已经是在破败的李府里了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他往日那些姬妾早已跑得没影了，唯一留下的竟是柳云烟。患难方能见真情，李玄流下了2行热泪。我今日方知，嫣儿你才是真正爱我之人。等我伤好之后，定娶你为正妻。柳云烟干笑了2声，在李玄看不到的角落，他偷偷翻了个白眼。他倒是想跟着那些人逃跑，可府上其他姬妾大多家乡都离此处不远，离开后他们还能去寻找家人，再不济顶多再回到原先的青楼里继续挂牌接客。但他可是从千里迢迢的京城来到这里的，回去是不可能的。让他再随便找个青楼重操旧业，他又心有不甘。于是他决定赌一把。李玄如今虽落魄，但到底有功名在身，焉知不会有东山再起之日？这个时候陪他走过低谷，李玄定会感念旧恩。等他有朝一日出人头地了，自己也便能跟着水涨船高，成为官太太。是以柳云烟强忍着厌烦，每日悉心照料着李玄。然而他终究还是低估了叶大人的爱女之情。在得知竟然有登徒浪子敢攀扯自己的宝贝女儿时，叶大人出离愤怒。他立刻派人去查关于李玄的生平，随后很快拟了折子上奏：宠妾灭妻，不孝，攀扯官员，污蔑良家女子。皇帝看完后满脸嫌恶道：有才无德，小人也。传旨下去，此人永不得录用。就这样，李玄梦寐以求的入仕之路彻底断绝。李玄彻底失去青云直上的可能性后，柳云烟再也懒得与他虚与委蛇，直接便要离开。李玄慌了，他已从3妻4妾的美梦中醒来，知道若是连柳云烟都不要他了，那自己便真成孤家寡人了。他苦苦哀求柳云烟留下，又赌咒发誓自己就算不做官，也能让他过上锦衣玉食的好日子。靠着一条3寸不烂之舌，好说歹说总算是把人留下了。那之后，
李玄果然如自己发誓的一般，开始兢兢业业找起了谋生的行当，倒也真叫他找着了。李玄品行虽差，但确实颇有才学，毕竟是中过进士的人，许多富贵人家专门聘请他到族学中授课。因着他名声不好，得到的俸银就只有其他先生的一半，但也足够夫妻二人衣食无忧了。但对于挥霍惯了的柳云烟而言，仅仅只是衣食无忧，又怎能让他满足？如今的日子，莫说和初入李府时没得比，就连他当初尚在青楼时，手头都比现在阔绰。柳云烟既恨李玄没本事，没法让自己过上好日子，又舍不得离开。这并非是他对李玄上有感情，而是因为李玄再不济，还能给他片瓦遮头，衣食保暖。若贸然离开，说不定下场反而更惨。但一直过这样的日子，总也不是个事。一段时间后，柳云烟偷偷做起了暗娼。他趁着李玄到族学授课时，将客人带回家中，所得的银两，他偷偷藏起来，用来买些衣服首饰、精致点心。有了这一笔额外的支出，日子总算好过了些。然而好景不长，李玄开始发现自己身上长出了一个又一个的丘疹。他惊恐万分地找到大夫，得到的却是自己无法接受的答案：花柳病。可自己明明已经许久不曾寻花问柳了，难道？怀着沉重的心情，李玄认真地审视着自己的妻子。他才忽然发现，先前在家懒散的连发髻都不梳的柳云烟，最近又开始满面红光，涂脂抹粉了。李玄的脸色沉了下来。第二日，他假意去族学，半个时辰后折返，果然在门外听到了不堪入耳的声音：贱人！过往的种种浮上心头，若不是这个女人，自己不会休了发妻，不会被母亲状告不孝，不会断绝了仕途，更不会染上花柳。他本该有辉煌灿烂的人生，却全被这个女人毁了。听着里面一声声高亢的声音，李玄的眼睛一点点染上红色。他宛若行尸走肉般走进厨房，拿起案板上的刀，随后一脚踢开房门，木然地冲着床上交叠的人影砍去。去死吧，去死吧！最后一刀，他砍向了自己的脖颈。我带着李母继续上路。我没有父母，他也抛弃了儿子。左右我们都是孤家寡人，相处这些年感情又深厚，我干脆认他当了义母。对外则称是亲生母女，去外的投奔亲戚。小姐，我们要去哪儿呀？小唐满以为我会找个幽静偏僻的所在隐居起来，然而我心中却另有计较。我的前半生都困在小小的后院里，如今有了机会能离开，自是天南海北都想游历一番。但我毕竟只是个没权没势的商女，带着大笔钱财出门，只会沦为有心人的活靶子。事已当前，还是该以稳妥为先。小隐隐于野，大隐隐于市。越是偏僻的所在，有权势之人便能越肆无忌惮。若是遇上歹人想抢夺我们的财物，那才真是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。而反过来说，越是繁华之地，越有律法约束，也就更安全。所以我们去京城，天子脚下到处都是富贵人家，想来也不会有人对一个平凡女子起兴趣。另一方面，我也确实久慕帝都的繁荣风光，曾经追随我的那些下人，我也都问了他们的意见。有愿意去京城的，我便带着一道去；想留在家乡的，我便将卖身契还给他们。最终有10来个人跟着我到了京城。我置了宅邸，有盘下2间铺子，不需太大，左右我也不指着他挣钱，不过是闲时找个事情做罢了。简单的打点过后，我便开始了在最繁华之地的隐逸生活。京城有美景、美酒、美人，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若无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自此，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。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